有恁个好看吗？幺妹儿，等到幺妹儿。叶妈娃儿，那个又长又粗，看起来拽死哦。那是哦。你其他春天的哪个把你惹到了呀？幺妹儿，你跑啥子嘛？我是个踢鸡来的耶。哪个想吃你个鸡哦？哎呀，难得吃回的，莫恁个嘛。走。处理好的六边冷水下锅，葱姜高度白酒去腥，水开打去浮沫，捞出洗净备用。那一棒长甩长甩的，掀盖短点儿，再打花刀。将2颗炮弹，凭借白嘎欠了180块钱还没还你铁脸，1分为2。太残暴了！打上10支花弹，放入滚水中出个水，都打起来。还是那张无情铁脸，凭借单手500公斤的臂力，轻轻松松地把那个鸡公均匀地砍成误差不超过0.1千米的块块，高手。倒一瓢炒菜要香点的混合油，凭感觉油温起来的时候，再把桐花椒，把鸡肉倒进去爆一下才香。看到皮子开始吐油了，姜蒜泡姜泡还就要倒进去，把酸辣味炒出来，再搁点自制红烧底料和香料，适当炒一下。都倒一瓶4块2角钱的啤酒，不够再冲点桶装水到里头。白糖盐巴胡椒面儿，酱油先调个味儿。六边倒进去慢慢的煨。幺妹，你觉得身上哪个部位最迷人？那双看不上你的眼睛，哎呀，你说我好伤人喽！是哪句话把你伤到了嘛？我再重新说一遍。六边要趴的时候，都把炮弹和子弹放进去，继续毒它个10大分钟。只将小米辣大葱迅速炒转出味儿，花椒油，锅边醋，生麻真香，喝转斗起锅，点儿都莫啰嗦。哎呦，今天那个才吃了秋千道道高哦。大哥，啥子荡秋千哦？哎呀，你个人吃个人的哦，问那么多啥子嘛，快点吃。耶，那个吃起来爆汁儿喽！这个吃起好糯哟。幺妹儿少吃点喽，吃了长胡子哦。大胡乱说。是炮弹，是让男性荷尔蒙爆炸的炮弹。如果刚才那也可以让荷尔蒙爆炸，那捏在口中爆汁的鸡腰子，都如同穿甲弹引爆了我的肾上腺素，让我根本卸不了烧。来吧，一发接一发的炮弹，向我进攻！耶，我啷个越吃越热呀？不对头，我感觉体内千军万马在奔腾，不得行，我要去喝口凉水。啷个回事喽？桌子啷个抬高了呀？